哎呦，这个挺勤劲了，我偷点份去做点事有点哦。这个弄点分重啊，它又要省快点，又要带起来早点哦。周小，你要发房子啊？哦，娘子呢？我做点事有点，你们做么了？我们没有哦。你还得找亲家哈。我这边上面去吃晚饭去。哎，我早点起了就不得一般起来去说去。哎，你早不早不要得洗一碗菜哦。哦，我早点起来我去耍。今儿你哪了？老远就看到闻到那个缝西虾。我抽点粪去把事有点重了，今有这个挺勤俭。喊你这些蒜苗啊，马上拿起一起炒，早就没吃啊。他要的哇。喊我回去换好了哈，你就闻到我这个臭气的。我洗了就拿起来哈。啊。那你快点，这儿把饭就整起了啊！喊我来切菜炒啊，还要的。妹妹，你又吃这个早椒面的去哈，这个送饭的。饿得好巧，我对着我早椒面不饭。是哦，不被炒的，他喜欢吃嘛，多多点。不放那个了，回去炒菜。炒。水鱼翻点锅去，炒很有名的得小好些，那个没收点炒。上面。什么锅？上面，给它起锅。我们菜里汤做点白菜也好吃。哎，我菜做好了，要饭了，我们开始洗。哦，来来。你等的这个比较滚了。最近这个菜得香哦，肯定不要完结了。我们请吃这个早油，来早油面安呀。黄油有2瓢，早油拌饭，配送饭了，我要起到2道碗。哎呦，这个笨起起，硬是的，是安逸啊。这回面起锅了，个吃得香。后期就多起点。是啊，我也有2瓢，你看嘛。我要起到30万个左右。我回来2年半才回去起锅，2起的哦。安逸个。我也喜欢吃菜。是啊。我也来你的，我也喜欢吃菜。是啊，那我就喜欢吃了。这儿你这卖的有点停了。我也这点是农家费嘎，又没赏个花费，就是停啊。这儿我得吃饭呢。我们逛个跑了好像你没有生人为嘎子说。你按那个鱼汁头就在这香嘛。是啊，就今我抽的1罐猴虾，这儿呢我们也有。我用罐有哦，有些我都罐大些，有点高高的地方。也抽了回还后面放些包袱种不来了，等2天你就去种了。这天然好嘎，种了就几点就生去了哦。是啊。